今年的2月份，泰国女明星汤莫妮娜跟5个朋友坐快艇夜游湄南河，途中不幸从船上掉落，消失在茫茫大河里。之后这起案件被定性为意外落水溺亡案，可是泰国民众根本不相信这个调查结果。汤莫妮娜的母亲质疑，女儿会游泳，怎么可能溺亡？还有落水后，所谓的朋友为什么没有第一时间报警？而且事后的表现如此怪异，这起事件到底隐藏了哪些不为人知的秘密？欢迎收看真实案件。出生于1984年9月13日的汤莫妮娜是泰国的女演员、歌星，事发时才37岁。从小就接受了良好教育的妮娜，凭借出色的外表和过硬的演技，慢慢从一个无名小卒变成泰国家喻户晓的知名影星。大概在3到5岁左右，妮娜的父母离异，为了争取到她的抚养权，父亲几乎把所有的财产都给了她母亲。所以一直到2020年父亲去世，妮娜和母亲的关系才逐渐走向缓解。2013年12月，31岁的妮娜嫁给了泰国的歌手兼演员帕金，但是这段婚姻只维持了短短的2年便结束了。在这之后，妮娜的意志似乎消沉了一段时间。那段时间她甚至起过轻生的念头，但是随着演艺事业进入上升期，妮娜的状态有所好转。从发布到社交媒体上的照片可以看出，她很努力地调整心态，也交上了新的男朋友，生活越来越幸福。2018年，妮娜领养了一名女婴，这个女婴的亲生母亲是妮娜的经纪人兼好友葛拉蒂。葛拉蒂是案发那晚出现在游艇上的其中一人。善良的妮娜不但对养女疼爱有加，对葛拉蒂也是非常慷慨和大方。她让葛拉蒂免费住在自己家，还把车子、衣服、首饰通通都借给她使用。还有一点必须要提到，出事前妮娜买了100万泰铢，相当于20万人民币的意外险，受益人是她的养女。2022年2月24日，案发当晚，汤莫妮娜和另外5人一起登上了一艘小型快艇，准备夜游湄南河。当天下午，有目击者看到妮娜一行6人先在湄南河附近吃了晚餐，夜幕降临后又一起来到河岸边。当时一起游河的一共有3男3女6人，除了妮娜，另外2个女性是妮娜的经纪人葛拉蒂和一个当地的名媛 Sam。 至于那3位男士，身份都不简单，他们是泰国的权贵人士，其中一个叫 Paul 的是科技公司的 CEO， 还有一个叫 Job 的是连锁店的老板，另一个叫 Robert 的是旅游业的大亨。这里需要补充的细节是，经纪人葛拉蒂认识在场的所有人，但妮娜除了自己的经纪人，谁都不认识。从他们手机拍摄的照片以及多个监控摄像头拍到的视频显示，这几个人登上快艇后都没有穿救生衣。根据另外5个当事人的说法，我们快速还原一下案发当晚快艇上发生的事。一开始大家都玩得很开心，游船、聊天、唱歌。这是案发前妮娜短暂直播的一段视频，大家可以看到一切都很正常。然后是到晚上的10点34分左右，按照名媛 Sam 的说法，当时快艇正在行驶中，他一个人躺在船尾玩手机。这时妮娜走过来说要小便，可是为什么妮娜会想到去船尾如厕呢？他们解释说，船上的洗手间刚好坏了。 Sam 还说，当时妮娜抓住她的2只脚蹲了下去，当妮娜如厕完成想站起来时，行驶中的船突然拐了个弯，导致妮娜的重心不稳，直接跌入河中。这艘快艇是科技公司 CEO Paul 的，但开船的却是旅游业大亨罗伯。罗伯也承认自己的驾船技术很烂，当时确实不小心扭了一下方向盘。在发现妮娜落水后，船上的几个人都很慌张，他们马上四处搜索。但是当时水面一片漆黑，水流也非常湍急，能见度很低。这个时候他们还不想惊动警方，于是直接联系了一支水下搜救队到妮娜落水的地点附近搜索营救。但是2个小时过去了，搜索没有结果，快艇上的5人才商量决定报警。这些就是当晚同行5人给警方的统一口供。那么事情的真相真的如他们所说吗？先来看一下案发后这5人的迷幻操作。妮娜落水2个多小时后的凌晨1点多，警方到达事发码头，快艇上的5人也差不多在同一时间回到岸边。他们没有及时跟警察交代事情的起因经过，协助展开救援工作。
也没有停留在现场关注救援的结果，通通扬长而去。就连妮娜的经纪人葛拉蒂也急忙开着妮娜的车离开了现场。然而这些人离开后并不是各自回家，当时有监控拍到凌晨的2点左右，他们不约而同地把车开到了附近的一个加油站，和一名神秘男子进行了交谈。另外，案发后这5人一度失联，没有人能跟他们取得联系。直到24小时后，警察放话要通缉他们，其中的4人才主动现身。作为经纪人兼好友的葛拉蒂在事发后不但没有停留在现场等待救援结果，也没有第一时间将这个消息告知妮娜的母亲和男友。家人朋友都是从警方口中得知妮娜出事。后来葛拉蒂在泰国的一档电视节目中解释这个行为说，这是因为当时太想念待在家的女儿了。更离谱的是，事发后妮娜社交媒体上的几条发文突然被人删除和修改，尽管葛拉蒂否认是他干的，但是案发后妮娜的手机一直在他手上，直到第3天他才让保姆把手机交给妮娜的母亲。再来观察一下名媛 Sam， 他在一档电视节目中详细地描述了妮娜落水的经过。他表示自己躺在船尾，2只手玩手机，妮娜像这样抓住他的双脚如厕。可是警方后来根据快艇 GPS 的行船记录，在以妮娜落水时的行驶速度，到湄南河做了现场测试，结果显示，如果双手不抓住围栏，人根本无法安然躺在船尾，必定会跌落水中。那么 Sam 是如何做到可以双手玩手机的呢？关于这一点还有很多人质疑。妮娜作为一个公众人物，湄南河周边到处都有监控，船上还有3名不熟悉的男性，她怎么可能当众如厕？还有，她当时身穿一套连体的内衣，如厕本身就非常不方便，为什么偏偏要选择在快艇急速前进的时候如厕呢？这太不符合人之常情了。另外，这位名媛 Sam 后来开了一场直播，向公众解释整件事。不知道为什么讲述这么悲痛的事情，他竟然多次笑场，直到旁边的工作人员提醒才有所收敛。案发38个小时后，妮娜的遗体终于被打捞上来了。法医的检测报告显示，她的大腿内侧有一道约30厘米长的伤口，深度可见腿骨，初步怀疑是落水后被螺旋桨割伤，还有她的肺部存在大量沙子，所以便认定是溺水身亡。但是有个参与了水下搜索工作的男演员泰跳出来反对这份报告，他是第一个看到妮娜遗体的人。他说，发现妮娜时，她的脸上有被硬物击打过的痕迹，右眼有淤青，牙齿也有断裂。他公开质疑，为什么法医没有把这些情况写进报告？于是很快，法医部门更新了第2份检测结果。最新的检测报告显示，妮娜的身上总共有9个伤口，其中包括头部被打、右眼肿起、左眼突出、牙齿断裂、脖子有被勒过的痕迹，左手有伤，右腿内侧有约30厘米长的伤口，右小腿上还有一个拇指大小的洞，左腿有20厘米长的伤口，脚踝也有伤。还有补充说明，妮娜的头部被酒瓶击打了7到8次。关于她右腿内侧30厘米长的伤口，当地有医学专家分析，不像是螺旋桨造成，因为螺旋桨造成的伤口会呈现多条不规则的状态，不会成一直线。这种伤口更像是刀片或者玻璃碎片导致。还有，如果伤口是在落水后形成，那么血水不会凝结成块，但是妮娜的衣服上有明显的血块。而右小腿上的洞，也有专家认为像是用红酒的开瓶器造成。案发当晚，有媒体拍到同行另外5个人身上有明显的外伤，很像是刚刚经历了一场打斗。罗伯的鞋上也疑似沾有血迹。当记者公开了这些照片后，收到了 Job 和 Paul 的威胁，要求立刻删除照片。他们解释说，这些伤口都是在找妮娜的时候不小心刮到的。当地警方在调查这起案件的时候，也存在诸多让公众不满意的地方。例如，案发后没有第一时间审问和拘留同行的5个人，给了他们串供和销毁船上证据的时间。另外，案发后只有3人提供了 DNA 样本并通过了检测，其中有1位男士以当晚吃了抗压药为由拒绝提供。还有罗伯，他不但总是以身体不适为由拒绝配合调查，还说自己刚植发不方便提供头发 DNA。 神奇的是，警方竟然同意了。
更夸张的是，在准备提取螺旋桨上的 DNA 时，警方又莫名其妙地让它掉进了湄南河，并且以已经收集到足够多的证据为由，决定不再进行打捞。可事后有人自告奋勇地找回了螺旋桨，然而在原地打捞上来的螺旋桨却被发现跟原来的完全不一样。这也引发了大家的猜测，会不会是原来的螺旋桨已经被警方调包，然后故意弄丢呢？让人感到不可思议的是，据说在调查期间，科技公司那个 CEO Paul 突然给当地警局捐款300万泰铢，相当于60万人民币。案发后和妮娜同行的5人一口咬定，当时大家没有喝酒。后来有潜水员在妮娜落水不远处找到一个黑色的袋子，里面装着酒杯和酒瓶。还有之前妮娜的那段视频也显示她拿着酒杯在喝酒。案发5天后的3月1日，经纪人葛拉蒂和同船的几个人一起去了警局向妮娜的母亲道歉。当被问到为什么没有跳下河营救妮娜时，葛拉蒂说自己不会游泳。结果万能的网友立刻扒出了他以前带女儿一起游泳的视频，直接打脸他说谎。几天后的3月4日，妮娜妈妈在一档电视节目中提到，那个 CEO Paul 在事发后常常打电话给她安慰她，还有他说自己计算过了，如果女儿还可以活30年，每年最少接一部戏，收入大概会超过3000万泰铢，相当于600万人民币左右。Paul 已经答应会赔付同等金额的抚慰金给他。他还一同原谅了罗伯，因为据他所说，罗伯也经常陪着 Paul 去看望他。虽然妮娜妈妈一再强调不是为了钱原谅这2人，但事实很明显。一开始他每天都在媒体上声讨这些人，口口声声要为女儿伸张正义，可现在一提到钱，态度就发生了180度转变，直接改口说不想追究下去，只想安静地办好后事。泰国的相关法律规定，凡是取得受害人家属谅解的罪犯可以获得减刑和轻判。从这一点不难看出，这些人的做法都有很强的目的性。妮娜是一个不愿接受潜规则的艺人，尽管疫情期间因接不到工作已经导致她负债累累，但她依然不愿昧着良心做一些见不得人的事。那么案发当晚，她为什么会登上那艘快艇参加有钱人的饭局呢？妮娜妈妈表示自己曾收到爆料，妮娜是被经纪人葛拉蒂骗过去的。爆料人还提供了当晚同船一名男子跟朋友的聊天记录，上面提到妮娜在船上遭遇了精神和身体的虐待。有细心的网友从妮娜这段视频中分离了音频，结果有了惊人的发现。这段视频的背景声中传出一个男子的声音说：“把你的朋友带过来。”说话的语气显得非常不耐烦。男子说完那句话后，视频中又传出一个女子的声音说：“妮娜很难被人说服的。”这到底是什么意思？他们要说服妮娜做什么呢？为了证明案发当晚快艇上没有发生什么冲突事件，经纪人葛拉蒂给警方提供了一张事发前9点56分拍摄的照片。可是很快被网友发现了这张照片中隐藏的猫腻。首先，这张照片很像是 P 的，还有照片背景后面的大桥灯一般在晚上的9点就关闭了。警方为此特意询问了大桥的工作人员，工作人员刚开始说案发当晚是在9点关的灯，第二天又改口说是10点关的。后来警方通过湄南河边一家餐厅的监控录像证实，当晚确实是9点关的灯。那么这张在9点56分拍出来的照片，为什么显示大桥的灯还亮着呢？难道它就是 P 出来的？可是警方和网友都很好奇，葛拉蒂 P 这张照片是为了隐瞒什么呢？案发后，很多热心市民为警方提供了大量案发当晚的监控视频，但是内容都比较模糊，难辨真假。其中有一段视频疑似拍到了妮娜乘坐的那艘快艇上有人用酒瓶猛烈敲打另一个人的画面。还有一些案发时间段拍到的视频显示，当时的水面很平静，掉下水后不太可能会立刻被冲走。对于会游泳的人来说，可以在那样的水况里坚持很长一段时间等待救援。原本当地警方计划在3月11日将案件以意外事件结案，但这个结果却引发了舆论的一片哗然。迫于各方的压力，泰国警方最终决定展开第2轮的调查。截止到目前为止，案件依然未能侦破。据说该案一共有80多个证人，60多条监控视频。希望泰国警方尽快查明事情的真相，还妮娜一个公道，让她得到安息。